曾漂流在无边海上，抬头看不见星星和月亮。没有人在乎我是谁，陷入漫长黑夜，一路跌撞。我曾爱过了无数风浪，倒影有你微笑的模样。当我们背靠着背聊梦想，所有遗憾都成了宝藏。所以无论多冷多暗多让人失望，再苦再难陷入了迷茫，你就是答案，我不灭的信仰。只愿朝着光，带你一起飞翔，让你听见云层跳动的心脏。我只愿朝着光，就算未来跌宕，我都会坚定地守护在你身旁，朝着光。何欢向人力资源部提出了申请，要求回到新闻中心做主播。把你们大家伙招来，就是想问问你们哪个部门愿意接受何欢呢？我们招文道呢已经有了4个主播，然后目前是没有位置的。主任，我这正裁人呢。我们深夜大搜索的确缺主播，不过啊，不缺女主播。哎，你那儿不是一直缺个女主播吗？但何欢不合适。他10多年前就做新闻进行时。现在的新闻进行时跟10多年前相比，风格、气质还有节奏已经完全不一样了。其实何欢适应能力还是挺强的啊！我记得每次改版的时候都是他上，而且任务完成的还不错。是这样，但是过往10年他一直都是在做录播，一次直播都没有做过。我觉得他胜任不了。我相信他的基本功还在吧？应该吧，但是我不能拿新闻进行时冒险，尤其是现在这个时候。哎，要让他做个记者呢？你觉得他会愿意去做一个普通记者吗？那好吧，那就这样吧。其实我觉得他现在比较适合做养生类节目。养生那边好像也不缺人吧？我跟他们制片人有点交情，他欠我个人情，要不我去说说看。好。养生节目？对，可我是新闻主播出身，但新闻中心真的没有位置了。我之前问过，新闻进行时还缺一个女主播。新闻中心那边就是这么回复我们的。那除了养生节目，频道其他几个节目还有空缺吗？何老师，是这样的，频道现在最不缺的就是女主播，就养生栏目那边还是白老师亲自去找了制片人，他们那边才愿意要你的。白羊。何老师，你看你什么时候可以去报道？我考虑一下吧。好。那新闻中心的其他几个栏目呢？其他几个栏目真的没有位置了。明白了。是你拦着不让我进新闻进行时的。是。为什么？我觉得你现在的状态做不了新闻主播。13年前我是这个节目首席主播，但是在这10年里面，新闻进行时光改版就进行了6次，硬件、软件、管理模式、工作流程不知道更新了多少回，记者和编辑都换了好几波了。但是新闻还是新闻啊。你知道现在做一期栏目要上多少条新闻吗？你知道现在直播的语速是多少吗？不往远了说，就最近这1年，最常出现的突发状况是什么？人人自媒体的时代，
观众对于新闻主播的要求又是什么？这些你都了解吗？这些我都可以学。我没时间给你学，更不敢让你去试，太冒险了。冒险？贸然更换主播，很有可能会影响好不容易拉高的口碑和影响力的。你别忘了，13年前要不是我结婚生孩子，把位置让给你，你也当不上新闻进行时的主播。我承认，你过去确实比我强，但是现在的你不配坐这个位置。你凭什么这么说？因为在过往10年里边，你在专业上没有任何进步，你一直在吃老本儿。你看不起我，我一直为你惋惜。你看不起我的节目，你看不起我的婚姻，但是你不得不承认，对于你的节目和婚姻，我的看法是正确的。是你什么都是正确的，你说什么都是对的，没有人比你更优秀更有能力，那又怎么样呢？你就算是节目得到了宇宙第一又怎么样？你没有情感，你没有朋友，你就是个冷血、自私、傲慢的工作机器。过分了！你看不起我没有关系，其实我也挺可怜你的，白杨，你过得也挺不像个女人的。白老师，我给你选了这套衣服，搭这条丝巾还挺好的哈。这个颜色是粉紫色，是能够带来桃花运的。你看，今天晚上啊，一定要带着这个围巾，迎接你的好运气。你看多好看！这个吗？啊。白杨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怎么了？想点事儿。老宋，你觉得我是一个冷血、自私且傲慢的人吗？你怎么这么问呢？有人这么评价我。你不是向来不在乎别人怎么评论你吗？何欢不是别人。看来你还没有到问心无愧的境界呀。所以你也觉得我是一台工作机器？哼，怎么说呢？如果你真是一台机器的话，那就应该不会感觉到沮丧和痛苦。也是。跟你商量个事儿。什么事儿？我想让何欢上《新闻进行时》的午间版。你不是不看好他吗？我希望我是错的。那行，那回头我让人力资源部通知他啊。哎，别说是我，就说是你，愿意给他个机会。白杨，你不是傲慢，你只是有些骄傲，也不是什么冷血自私，你属于外冷内热。本台消息：今天春季中国婚博会和上海现代婚博会同时开幕。比起往年婚博会，今年的婚宴市场似乎让新人们有了自己选择的余地。销售人员坦言，2个婚博同时开，只好咬咬牙，两边都兼顾。但随着大小宾馆、饭店都加入到了抢票。林姐啊，化个妆。哎，你们节目不都停了吗？上新闻进行时午间版。你回新闻中心了？兜兜转转的又回去了。哎呦，凭你的资历，上什么午间版呀？应该直接上晚间版。一步一步来吧。好了啊。谢谢。我先来的。不好意思，我12点直播，你是几点？你别管我几点，我先来的嘛。
就我先画了。要不让小江先给你画，可我单上排是你啊，就要你画。没事，你给他画吧。那让小江给你画啊。我不空，那你头条晚上我再给你弄。忙都忙死了，还来添乱。你这是5号，5号颜色太深了。5号遮瑕力很强，但是5号会显得人很苍老，用2号吧。我是化妆师还是你是化妆师啊？可我更了解自己的肤色。那你自己画好了。哎，小江。来，1号灯提亮点，面光给我降低点。对，后面那个黄灯，老师，稿子在这儿，谢谢。再调高点。哎，对，差不多。华老师，您的麦。那个1号机啊，对，把焦点给出来。2号机往上上，景别得给的紧一点点。直播的气味真太独特了啊！放轻松，面光减点。对，差不多。现在半个小时要播这么多内容吗？是啊，现在节奏比以前快多了。那个何欢，你试一下声音。好，观众朋友们，中午好，欢迎收看正在为您直播的新闻进行时，可以吗？怎么样，声音可以吗？可以，声音 OK。好。灯光在吗？在，这儿呢。这光是不是要调一下？你看现在脸有点黄啊。哦，脸黄啊，那是化妆师的问题，跟我没什么关系。今天可能粉底是有点黄，但是我觉得可以调一下，要不然的话脸太沉了，就看着有点老气。您都36岁了，那能不黄吗？你想让我这个灯光师把你变成16岁啊？可能吗？我没有让你把我变成16岁，我就让你调一下面光。来，所有部门准备啊，倒计时10分钟。没时间了。导播老师，怎么样？哎，小罗，你不觉得这个光有点暗吗？这个还好吧，小问题。调整一下吧，还有10分钟呢，来得及。这个确实调整不了，没办法。这提词器怎么老卡了？这2年设备早该换了，这台里没钱。倒计时5分钟。第2条的导语信息有错误，你们赶紧看看这个。以这个为准啊。第3条的新闻取消了，第6条、第7条他们2个的顺序交换一下。如果到时候超时的话，那么第12条的新闻也取消，到时候听我的指令啊。好。何欢，如果到时候12条取消的话呀，那么第11条的那个结束语的措辞，你总结一下啊，自己发挥。好。这次直播的这么忙？差不多吧，习惯就好。现在延时多久？5分钟。5分钟。对。大家注意，倒计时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观众朋友们，中午好，欢迎收看正在为您直播的新闻进行时午间版，我是主持人何欢，我是主持人张科。近日，本市交通行政执法总队加大了对于危险品执法运输的力度。非法运输危险品准备。各大队均查获了一些怎么回事啊？非法运输看着何欢今天的状态不太对呀。部分是违法拉载液化气罐。离开主播台10年，
能重新坐在上面，就已经很不容易了。车位已均被拆除，任何危险。现场新闻画面还有5秒。信息显示为一辆7座非营运载客面包车。广告之后，继续我们的新闻进行时午间版。好，所有人注意啊！接下来还有一条，一个男子带着小三私奔，被正式拦截的新闻和一条口播，大家千万不要再出差错了啊！何欢，第12条取消了啊！11条你播完之后啊，提醒观众后续的追踪报道，关注今天晚上咱们6点的新闻进行时，然后给12条做一个预告。何欢老师，何欢，你明白了吗？来，倒计时5秒，5、4、3、2、1。欢迎回来。关于这件后续事件的报道，张科，2号机回张科。关于这件事情后续的报道，我们将在今晚6点的新闻进行时中为您播出。另外，我们将通过云视频江都网络频道进行同步直播。截止记者发稿时，当事己方仍在警局接受调解。新闻进行时记者为您现场发回报道。今天的午间速递到这儿就结束了，我们明天见。明天见。走，快点啊！领导。欢欢，你可以放松点儿。聋子之前，哎，真的吗？那戏服这么搞笑啊？是。啊！怎么了？这是撞上了吧？何老师，何老师，你没事吧你？没事。何老师，养生节目那边在催了，问你什么时候可以去报道。除了主播、新闻进行时，还有其他岗位空缺吗？还缺一个信息调度员，也就是俗称接热线的。我进电视台的第一个岗位就是接热线。你不是作为主持人被招进来的吗？当时新闻中心有个规定，所有的新员工必须从接热线开始。我用了11个月的时间，从接热线到记者、出镜记者，最后成为主播。何老师，你真厉害。那就这样吧，我去新闻进行时接热线。开玩笑吧？不是开玩笑，真的。我现在提出正式申请。白老师，这是刚改的稿子。哦，好。你的判断是对的。他心态崩了。何欢呢，在巅峰的时候，16分钟的口播，顺一遍，一口气就能拿下，又稳又有激情，不会有半点瑕疵。 10多年前，他离开新闻进行时的主播台，就是个错误。哎呀，希望他在养生节目那边能找到感觉吧。喂。哦，知道了。何欢刚刚提出了申请，要到新闻进行时接热线，你同意吗？
那直播台本。乔乔怎么串词这么少啊？我可不敢冒险，直播啊，万一他出错怎么办？哼，你也害怕？嗨，唐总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今天晚上我约了我男朋友。是啊，你说怎么老那么巧哈，都赶一块儿了。哎，这样下回我请你吃饭吧，我约你。再见。唐少怀，又要请我吃饭。哎，我可听说大地房产马上要开新盘，他们这次的广告预算可有1000多万。真的假的？当然，你要想完成这1000万的任务，这顿饭恐怕还得去。来干杯！来干杯！你干嘛？你养鱼呢？干了！好。我告诉你啊，今天啊，在座啊都不能站着出去，否则就是我唐少怀做人的失败，是吧？我今天都喝一整瓶红酒。我是不是来晚了？哎呦，圆圆，快不晚，正好，来，快！哎呀，就等你了，哎呦！我坐这儿多不合适啊！哎，没什么不合适的，特别合适啊！来，你们好。你不是说你要陪男朋友不来了吗？我这不是想给你个惊喜吗？你要是真想给我惊喜啊，你就趁早跟你那男朋友分手。喝多了是不是，唐总？我这刚起步，罚酒啊！哎，我给你倒上。唐总，好久不见了。哎呦，可不嘛！我敬你一杯。来。啊！哎呀，哎，您好，你好，请问一下宣德包间怎么走？是2楼，一直往里走。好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唐总，我今年的任务还差点儿，你支持我呗？那肯定没问题啊。但是我今年也还有一个小小的遗憾，你能不能帮我弥补一下？人生嘛，哪那么多十全十美的事儿啊？有点遗憾才是最好的。哎，我唐少怀做人啊，做事，唐总，来，我们敬你。唐总，来，唐总，我给你倒上啊。来，咱们今天说好的什么不醉不归？哎，那必须的，不许站着出去啊！哎呀，唐总，来，我们喝个交杯嘛。来，交。喝交杯，哇！好，一起喝一个啊，我们也喝一个。好，谢谢唐总。哇，唐总太厉害了，好久了，真的是好羡慕啊，真羡慕你。哎，圆圆，现在就剩下你没跟我交杯了。好闪送，唐总，我是真喝不了。给我吧。确实喝不了了。这样啊，你喝水，好吧？我端酒，怎么样？来，我买了。怎么样？唐总，太厉害了！我也想敬您。哇，唐总真棒，爱你！太厉害了，好酒量，喝一个。唐总，他们都爱你，挺你，只有我这个老朋友心疼你。你看，敬你一杯，唐总，交个大的。哇！我就喜欢你这种懂事儿。来，别捣乱，你去陪樊总。
你这可着一个人霍霍，去，樊总你别跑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今天谁都不许站着出去。好，我跟美女们来喝一个，来。经理。反正我现在是有一个新盘要开了，宣推费用1000万。你1000万都能给我吗？那不行，那起码我能保证100万。怎么样？这够真诚了吧？喂，妈。圆圆，你在哪里呀？你爸的心脏病又犯了。严重吗？你快点回来，快点！啊，我知道了。汤总啊，真不好意思，我家里有点事儿，我得先走了。这样你也别着急，我让司机送你。不用，我自己打车就行啊。行。你要有什么需要，你随时给我打电话啊。这个走啊。唐总，经理。来。过去这段时间里边，我们的情况还是有所好转的，但是跟直击现场比起来，还是差了很多。什么情况？我来报道。东东，带他去他的热线位。啊？哦，何老师，这边请。白老师，这啥情况？他跟人事申请做信息调度员。10家主持人去当接线员。来，我们继续。何老师，这儿是您的工位。何老师，你也来接热线了？哎，那我们以后就可以一起工作了。太好了，何老师，虽然你不是我的最爱，但是你是我的最崇拜。哎，春燕，电话响了，还不快去接啊？那我把这个热线接了，我再继续跟你表达我的崇拜之情。喂，你好，何老师，工作流程是这个样子的，热线呢需要记录进电。啊，行，那您先忙。我希望在接下来的2周里面，大家能够再加一把劲儿，争取得到更多的独家、头条还有重磅，好吧？嗯，好，散会。一会儿把你们今天的提报打给我哈。好。今天的题。您好，新闻进行时。电视台吗？哎，我给你们爆个料啊，海川基金知道吗？他们那儿有个副总，一个姓欧的，卷了基金的钱跑了，还带着小三儿呢。这可是大新闻啊！你们快去报道吧。哎，你在听吗？我在。啊，哎，那个副总啊，往自己兜里装了好几10亿，都是脏钱黑钱。你在记吗？在。哎呦，这情妇呀，有几10个，从10几岁到50几岁都有。哎呦。
白老师，这2份提报您看一下。何欢怎么了？不知道啊，他刚接了电话就跑出去了。白老师。好，可以，行。工作时间为什么脱岗？跟你没关系。我是新闻进行时的制片人，你现在归我管。谢谢你的提醒，不过我也提醒你，13年前，如果不是我退出，现在这个位置也轮不到你。有本事把他抢回去啊！你以为我做不到吗？13年前的你可以，今天的你不行，因为你连热线接的都不及格。你受够了没有？再给你15分钟。你真的很讨厌，大家都知道。还是要重新去核实一下，不行的话去找一下相关部门，问一下他们的条规是什么，好吧？您好，新闻进行时，请说。易老师，你好。白杨啊，哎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啊，这个我有一个朋友的朋友，他一个亲戚啊，这个人长得不是很帅，但是呢，不管他是工作呀，还是他的这个经济收入那些，还是挺不错的。我觉得他那性格啊，可能跟你还挺合。咱们见个面怎么样？我最近特别忙。哎，再忙也得吃饭呢，是不是？不耽误。易老师，我真的过得挺好的。我没说你过得不好，我是希望你更好，是吧？哎，你就听易老师的，不耽误，咱们见个面，怎么样？好吧。那好，那就这么说定喽。一会儿把照片发给你。嗯，再见。这样可以吗？没问题，快去忙吧。好，赶紧把机器都架好了。好嘞。1号机准备怎么样了？ 1号机就位。2号机。
2号机准备到位。圆圆，我们试一下声音。没问题。试驾话筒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对了，昨晚上你跟那唐少怀，最后到底是掉进谁的坑里了？别提了，我低估了老流氓的段位，他也低估了绿茶的段位，喝了个半死啊，谁也没进坑。你说你半只脚都踏进豪门了，干嘛还这么拼呢？半只脚算什么呀？我得全身进去才行啊。乔乔呢？直播都开始了，怎么还不到位？哎呦，来了！怎么样？第一次的直播，有点紧张吧？不会啊，我天天都玩直播的。电视台的直播可跟你平常在网上玩的直播不一样啊。没觉得呢。好吧，一会儿啊，我会先跟观众朋友们介绍我自己，之后我就会 Q 到你，你跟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，接下来就都听我的。全都听你的？台本上就这么写的呀。可是我都准备好了。相信我，少说话，少出错。出错也没事儿。倒计时还有10秒钟。5、4、3、2、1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江都电视台主持人赵媛媛，这位是我的新搭档乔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乔乔。你们知道我现在在哪儿吗？切回去，是不是有点像在欧洲？不是的，其实呢，我是在璀璨天地的售楼中心门口。据说璀璨天地的出现刷新了业界对于顶级豪宅的定义。你们是不是跟我一样很好奇，迫不及待的想看看所谓的顶级豪宅长什么样？先别着急，让我们来看一段插片。放插片。为什么不按照台本来？我觉得我这么说比台本更有意思啊。按台本来，你必须给我按台本来，不然我的镜头、走位、灯光全都乱套了。一会儿介绍沙盘，让圆圆一个人来。观众朋友们，接下来我为大家介绍璀璨天地的基本情况。项目占地312亩，总共209户，绿化率高达86%，容积率2.1%。声音调大一点。1583平方米的体育公园和16300平方米的天然湖泊，自带1800平方米的。圆圆，你知道我刚才发现了什么吗？他们的安防系统竟然用的是霍尼韦尔。镜头。我今天去美国找我堂哥玩的时候，他那些邻居，就是那些比佛利山庄的好莱坞明星家里，都用的是霍尼韦尔。我个人觉得，绿化率啊、容积率、游泳池会所，声音小一点。但是霍尼韦尔那才是豪宅的标配。谢谢乔乔，谢谢乔乔又为我们带来了一个新的知识。接下来就让我带大家去见识一下这个世界上最顶级的安防系统。来吧，游击，跟他走吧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就是我们璀璨天地的会所啦，是不是有点像在德国的天鹅堡？真是要搞死我！大家可以。请进。怎么样？今天的直播还顺利吗？差点出事儿。怎么了？这个冯乔乔抢镜头也就算了，明明有台本，他不按台本来，不听导播指挥，自己发挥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想说什么就说什么。这可是直播啊！出事了吗？差一点儿，要不是小米有经验，今天就得出大问题。没出事儿就好。但是视频、音频切换、延迟、放带，全部人马被他搞得手忙脚乱。是不是你们没有跟他说清楚纪律啊？这毕竟是他第一次参加直播。我跟他说得很清楚，但人家根本没把这当回事儿。他把咱们今天的直播当成网络直播了。那怎么行啊？邱主任，就冯乔乔今天这种表现，必须停职反省，通报批评。哎呀，这个乔乔啊，我还想着呀，地产风尚奖颁奖晚会拿出一个小的环节给他锻炼一下。现在看来，他还是太年轻了。地产风尚绝对不行，晚会直播如果真的出了问题，那就是大事故了。我建议重新培训，考核合格之后再考虑上岗。
我觉得这个建议很好，我们这样子做，对他的这个职业成长是有帮助的。行，我知道了，你们先去忙吧。哎，易老师，我到了。他是黑色西装，蓝色领带啊！你要有什么事儿啊，你就给我来电话，好不好？哦，好嘞，我回头跟您联系。白女士，是。您是王先生？是我。哦，你好。请坐。谢谢。这个是您？不好意思啊。我曾经被女性以貌取人，所以在照片上动了点手脚。其实您大可不必，绝大多数女性都没有那么肤浅的。推开疲惫的乌云，倾落在这城市的谷底。有多少不期而遇会延续成记忆，或只是偶尔时光里过期。同行的路为什么迟疑？眼前的你像晴空，也像大雨。故事走走停停，结局还若现若隐，在误会中背离，又在梦里憧憬。如果爱也能有回应，把昨天的思绪褪去，是否就能让你